欢迎来到 Phonyphonics 自然音标 Phonyphonics 自然音标的课程。今天老师要为你介绍的是短母音 I 以及有声子音 G 的连音，也就是 Rhyme 的一个组合。要介绍的是短母音 I 以及有声子音 G 它的 Rhyme 它的连音的一个组合。好，我们知道母音 I 啊，也就是一个 vowel， 以及子音 G 啊，也就是一个 consonant 啊，它是一个母子音的组合，它是一组母子音的组合。而母子音的组合中，我们知道一般来说，母子音也就是一组 V 加 C， 在我们的念法时，也就是一个 vowel， 一个母音加上一个子音，一组 V 加 C 的组合，通常母音就会发出短母音。也就是说，通常如果是母子音时，短母音I 该怎么发音呢？它就发出 i 这个音 i 这个音。好，那 g 则会发出 g， 也就是当我们是 ig 的一个 rhyme 的一组连音的时候，一组韵音的时候，啊，也就是一组 V 加 C 的时候，这组 rhyme， 啊 ，rhymes 这组韵音，或者我们讲说连音，啊，所谓的韵音就是我们讲发韵，啊，押韵，啊，发出一个韵音。押一个韵，好像我们中文讲的这个押韵的这个绕口令这样子。而连音其实也有人翻作连音，就是指连起来发音啊，所以意思就是 IG 就 egg 这样子的音啊。好，所以母子音 IG 时我们就发出 egg。 好，所以今天介绍的 rhyme， 也就是在 ig 的地方，而我们在这个 ig 的前面，我们可以加上一个 c、两个 c、三个 c 来做我们的拼音，简单的拼音规则，也就是由子音来做一个辅音，再加上我们的连音的部分，也就是我们讲的开头的一 c、二 c、三 c， 加上连音的一个发音的方式。好，今天在一 c 的地方，啊，我们看到 b 开头 ，b 念 b，b 以 big， d 发 d 以 dig， f 发 fig。fig，G 发 g，gig，P 发 p，pig，W 发 oo，weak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二 C 开头 ，PR 念 pr，prig。Prig, SW 发 swa, sweak. 好，我们今天再来复习今天的课程。IG 我们发 ink. 最后一遍 big. Dig. Fig.Geek, pick, weak.
week, prick, prick, swig, swig. 谢谢观赏。